针对咳嗽找到一些小秘方与大家一起分享。咳嗽有外感咳嗽和内伤咳嗽之分，而外感咳嗽又分风寒咳嗽和风热咳嗽。不同类型的咳嗽在用药上是完全不同的，食疗的方法也就不同。在这里有一个简单的区分方法，就是观察孩子的舌苔。如果舌苔是白的，则是风寒咳嗽，说明孩子寒重，咳嗽的痰也较稀、白黏，并兼有闭塞流涕，这时应吃一些温热、化痰止咳的食品。如果孩子的舌苔是黄、红，则是风热咳嗽，说明孩子内热较大，咳嗽的痰黄、稠，不易咳出，并有咽痛，这时应吃一些清肺、化痰止咳的食物。内伤咳嗽多为久咳、反复发作的咳嗽，这时家长应注意给孩子吃一些调理脾胃、补肾、补肺气的食物。具体方法如下：风、寒、艾、嗽，医生将加红糖加大蒜。孩子患了风寒感冒，喝温热的生姜红糖水能起到很好的作用。如果孩子同时还伴有咳嗽，可在生姜红糖水里再加2、3瓣大蒜一起煮，要用小火煮10分钟，把蒜头的辣味煮掉，这样孩子才肯喝。2蒸大蒜水，取大蒜2到3瓣，拍碎，放入碗中，加入半碗水，放入1粒冰糖，把碗加盖，放入锅中去蒸，大火烧开后，改用小火蒸15分钟即可。当碗里的蒜水温热时，喂给孩子喝。大蒜可以不吃，一般1天2、3次，一次小半碗。大蒜性温，入脾胃，对经、寒性咳嗽、肾虚咳嗽效果非常好，而且方便简单，孩子也愿意喝。3烤橘子，将橘子直接放在小火上烤，并不断翻动，烤到橘皮发黑，并从橘子里冒出热气即可。待橘子稍凉一会，剥去橘皮，让孩子吃温热的橘瓣。如果是大橘子，孩子一次吃2、3瓣就可以啦。如果是小贡橘，孩子一次可以吃1只，最好配合大蒜水一起吃。1天2到3次。橘子性温，有化痰止咳的作用。吃了烤橘子后，痰液的量会明显减少，这咳作用非常明显，而且孩子都愿意吃。4麻油姜末炒鸡蛋，将1小勺麻油放入炒锅内，油热后放入姜末，稍在油中过一下，随即打入1个鸡蛋炒匀。孩子风寒咳嗽及体虚咳嗽时，每晚让孩子在临睡前趁热吃1次，坚持吃上几天，就能收到明显效果。雾梨加花椒加冰糖，梨1个，洗净，横断切开，挖去中间核后，放入20克花椒，2粒冰糖，再把梨对拼好放入碗中，上锅蒸半小时左右即可。1只梨可分2次吃完。蒸花椒冰糖梨对风寒咳嗽效果非常明显，但有的孩子不喜欢花椒的味道，家长可自己选择。以上是风寒咳嗽的食疗法，家长在运用这些方法治病的同时，还应注意以下性寒凉的食物不能让孩子吃：绿豆、螃蟹、鲍肉、田螺、蜗牛、柿子、柚子、香蕉、猕猴桃、甘蔗、西瓜、甜瓜、苦瓜、荸荠、茨菇、海带、紫菜、生萝卜、茄子、五花、藕、冬瓜、丝瓜、地瓜等。风、热、艾、宋、一梨加冰糖下川贝，把梨烤并不横断切开，挖去中间核后放入2、3粒冰糖，5到6粒川贝，川贝要敲碎成末，把梨拼对拼好放入碗里，上锅蒸30分钟左右即可。分2次给宝宝吃，此方有润肺、止咳、化痰的作用。因为现在的宝宝普遍贪凉，热了就吹空调，一年四季都在吃寒凉的水果，所以现在患风热咳嗽的宝宝明显减少。2煮萝卜水，白萝卜洗净，切4到5薄片，放入小锅内，加大半碗水，放火上烧开后，再改用小火煮5分钟即可。等水烧凉后再给宝宝喝。此方风热咳嗽、鼻干咽燥、干咳少痰的效果是不错的，2岁以内的宝宝收到的效果更好。3还可以给孩子吃下列食物：
一是子，性大寒，能清热化痰止咳，但孩子一次只能吃一只，吃多了肚子会不舒服。二西瓜，性寒，能治一切热症，宝宝在夏天如患了风热咳嗽，可给他多吃西瓜。三枇杷，性凉，能润肺化痰止咳，适宜热性咳嗽吐黄龙痰的宝宝吃。四鼻涕，性寒，鼻涕水能化痰清热，去耳的3支鼻涕去皮，切成薄片，放入锅中，加1碗水，在火上烧5分钟即可。此方对热性咳嗽吐脓痰者效果好。其他有吃冬瓜煨汤、炒丝瓜、炒藕片、炒苦瓜等，同样起到消内热、去火、止咳的作用。辛辣、容易上火的食物禁止食用，如羊肉、狗肉、乌骨鸡、鱼、虾、枣、桂圆肉、荔枝、核桃仁、辣椒、樱桃、蚕蛹、内伤、艾嗽。内伤咳嗽指长期的反复发作的慢性咳嗽，或是因感冒发烧引起的咳嗽。虽然感冒发烧的症状已消失，但咳嗽却一直好不了。反复咳嗽的宝宝，由于使用消炎药和止咳药较多，胃口较差，没有食欲，舌苔几乎是白苔，因此父母首先要调理宝宝的脾胃，提高宝宝的身体素质。具体食疗法如下：一、风寒咳嗽的食疗方都适合内伤咳嗽的宝宝服用。二、山药粥，把山药去皮，切成小块放入食品粉碎机内，再加半碗水，将山药加工成细糊状，然后倒入锅中，放火上烧，同时要不停的搅动，烧开即可。宝宝最好在空腹时食用。做好第一碗山药粥可以分2、3次喂宝宝。山药健脾胃，补肺气，益肾精，此方最适合婴幼儿食用，不但能止咳治哮喘，还对小儿的厌食、虚汗多、流口水、气虚胆小等病症也有很好的效果。需要注意的是，山药煎煮的时间不宜过久，否则其中所含的淀粉酶就会分解，丧失滋补功效。三、红枣加白果，此方适合2岁以上的宝宝食用。取红枣3粒，白果3粒，放入小锅中，加上大半碗水，中火烧10分钟即可。每晚临睡前给宝宝服用。红枣性温，益气补气，健脾胃；白果性平，敛肺气，定咳喘，并有固肾的作用，所以对一些久咳不愈、反复感冒、咳嗽、发烧的患儿很有效果。同时它还可以疗症。需要注意的是，红枣和白果的量一定要掌握好，只限于3粒，量多了会导致宝宝上火、气滞。四、核桃加芝麻加红枣加蜂蜜，核桃仁半斤，黑芝麻2两，红枣半斤，把它们碾碎后放入大碗中搅拌均匀，再放入1饭勺蜂蜜、3饭勺水。由于蜂蜜难搅拌均匀，所以可先将蜂蜜和水在火上加热，把大碗加盖，放入大锅中蒸，大火烧开后改用小火蒸40分钟即可。每天早晚给宝宝吃1勺，此方最适合儿童服用，不但能治小儿有咳、支气管炎、哮喘，而且对小儿的便秘也有非常好的效果。此方如果长期食用的话，能增强宝宝的体质。01、小儿咳嗽的按摩，一拍背，婴幼儿不会吐痰，即使痰液已经咳出，也只会将痰液吞下胃。父母在宝宝咳嗽时，抱起患儿，用空掌轻轻拍宝宝的背部，上下左右都拍的。如果一拍到某一部位使宝宝就咳嗽，说明宝宝的痰液就积在此处，应重点拍。多数是肩胛下的部位，也就是肺底部容易积痰，只要有痰的刺激，宝宝就会咳嗽。一旦有痰液排出，咳嗽就能暂时缓解。所以拍背能起到宽胸理气、促进痰液排出的作用。拍背最好在宝宝刚睡醒或临睡前进行。量对于风热咳嗽并同时伴有咽头、扁桃体发炎的宝宝，可以采用脚底按摩的方法，先上下来回搓孩子的脚心，每指脚搓30下，然后每个脚趾都上下按摩20到40下，重点按摩脚面大脚趾根部2侧的部位。只要扁桃体发炎时，
这个部位就会很疼。每只脚按摩5分钟，按摩后，孩子咽喉肿痛的症状会明显减轻。按摩后要及时给孩子多喝温开水，也可以喝淡淡的盐开水，每天坚持给孩子按摩2次，再配合食疗，孩子的病会很快愈合。02小儿咳嗽注意养，俗话说3分治，7分养。欲治愈小儿咳嗽，不可不注意养。1、保持居室内空气新鲜，污浊的空气对呼吸道黏膜会造成不良刺激，可使呼吸道黏膜充血、水肿、分泌异常或加重咳嗽，严重的可引起喘息症状。因此，要保持室内空气新鲜，厨房油烟要排出。家长更不可在家吞云吐雾或烟瘾，应定时开窗换气。2、及时增减，因为许多家长认为孩子肯定比大人怕冷，他们往往不分季节，不分室内室外，将孩子捂得过厚，包得过严，不让孩子受一点寒气，其结果是造成机体调节能力差，抵抗力低下。3、调节室温，孩子咳嗽往往伴有发热，而室温过高不利于身体散热。稍冷而新鲜的空气可使呼吸道黏膜收缩，减轻充血、肿胀，保持气道通畅。但温度过低，又会使消化吸收的营养物质过多的用于氧化以产生能量，保持体温，削弱了抗病能力，影响生长发育。适宜的温度是25到28度，称为中性温度。一般条件下很难保持这种温度，但可以做的是温不至于过高、过低，适当开关门窗，避免室内人员拥挤。使用电扇、取暖器或空调均是简便易行的措施。4、就是保持室的湿度环境过于干燥，空气湿气下降，黏膜发干变脆，小血管可能破裂出血，纤毛运动受限，痰液不易漏出，呼吸器官有炎症时，影响更为明显。保持室内一定湿度并不困难，气候干燥时，可常用湿拖把拖地，或在地上洒些水。5、注意饮食调节，俗话说鱼生火，肉生痰，青菜豆腐保平安。中医认为，鱼、蟹、虾和肥肉等荤腥、油腻食物可能助湿生痰，有的还可能引起过敏反应，加重病情。辣椒、胡椒、生姜等辛辣制品对呼吸道了有刺激作用，使咳嗽加重，要注意避免。而新鲜蔬菜如青菜、胡萝卜、西红柿等，可以供给多种维生素和无机盐，有利于机体代谢功能的恢复。6、保证充足睡眠，睡眠时全身肌肉松弛，对外界刺激反应降低，心跳、呼吸、排泄等活动减少，有利于各种器官机能恢复及疾病的康复。应设法让孩子多卧床休息，保证孩子充足的睡眠，以利于机体康复。咳嗽秘方：盐蒸橙子。盐蒸橙子咳嗽放倒一切止咳药消炎药。1、洗净。2、切开。3、盛肉撒少许盐。4、筷子插几下，盐更容易渗透。5、盖上盛盖。6、放小碗内保持成身竖立，蒸10到15分钟，水沸开始计时。7、去皮吃肉喝汁，包括碗里的精华。欢迎订阅快乐成长联盟，也同名快乐成长联盟，每天为百万家庭提供育儿好文、家庭教育理念、小学生虎式必备，跟着唐诗去旅游，有声绘本、科学小实验，全方位指引您培养优秀孩子，营造幸福家庭。您所关心的问题，这里都有答案。每天讲一首唐诗，让孩子足不出户即可轻松学会唐诗，了解上下5000年，游遍中国好山水，做到腹有诗书气自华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别忘了按赞哦。